如果刹车骑久了，会那个有点松，刹不紧，可以进行微调，把那个拉上来一点，把这个螺母往外松，往外松，往里拧，往外松，它这个刹车间距就会变小，松个1000牙就可以了。如果说是刹车的时候是比较紧，那可以往里拧，这个可以拉一下。往里拧，把这螺母往里拧，这是进行微调刹车。